并不是所有的牛油果都能称得上森林奶油，我手上的这一款才有资格叫森林奶油。果肉还有淡淡的奶香味，入口更是软糯丝滑，就像冰淇淋一样入口即化。如果你最近正在减脂或者练瑜伽，吃上一颗特别的好，因为它含有丰富的单不饱和脂肪酸，吃一颗就会让我们有很好的饱腹感。加上运动还可以防止腹部的脂肪堆积，但不要吃太频繁，我怕你腰太细。小红书